丽萍，你最近有没有听说这个伊维菌素有网传呢、啊？它可以预防还有治疗官病，也不懂是不是真的。可是我听说伊维菌素好像是用来治疗寄生虫的，不懂真正的作用是什么。嗯，那我觉得还是不要乱吃为妙，不如我们等一下请个专家来为大家讲解吧。记得守住活力加油站。